大家好，我是苏苏姐家的小青，今天给大家带来国风系列春漫马甲。本教程电子图解可在微信小程序搜索趣之社进入查看。马甲分为后片、左前片、右前片、连接、门襟、底边、袖边、装饰和纽扣几个部分。这里的左右是以实际穿着时的左右来区分。先分别钩织前后片，完成后将肩部和身体对应区进行连接，然后挑下摆钩织底边，再挑底边和前后片的边缘钩织门襟，接着挑袖口钩织袖边，然后制作和安装装饰，最后缝合纽扣。衣服有大小两个尺码，制作方法一样，只是部分位置的针数和行数等略有不同。往下我以小码为例进行演示和讲解，大码不同之处可以先学习，再对照图纸进行钩织。先来钩织右前片，采用锁针起针，然后沿着起针往上钩织，完成后再挑起针往另一侧钩织，期间部分位置需要加针，部分位置需要减针。为了方便讲解，我按照钩织顺序，将起针后钩织的这个花纹区域称为1区，后面短针的区域为2区，挑起针钩织的另一侧为3区。先来钩织1区，这里钩织过程中需要换色，用到的针法比较多，图纸都会进行相应标注，我就不一一举例说明了。下面请看我演示具体的钩织方法。为了方便观看，往后我用棉线进行演示，颜色随机，具体的线材、配色以及钩针的型号，可参考对应产品的详情页和纸质图解。首先来起针，先锁针起针，然后钩织对应数量的锁针。具体大家参考图纸，我小样针数随意。起针完成后，往下开始钩第一行，先立针锁针起立，接着调此时右往左数的第2个锁针位置，注意钩针上的线圈不算在内，然后调锁针辫子的外侧1根线，钩1针短针，后面继续往左调锁针辫子的上方1根线，一对引钩2针短针，然后钩1针锁针间隔，下方跳过1个锁针位置，后面一对应钩5针短针，1针锁针间隔，跳过1针，往后继续参考图纸钩织对应的短针和锁针，注意每次锁针钩完都要跳过1针不钩。
钩完这个短针，往下继续钩2针锁针，后面起针处还剩一个锁针，挑这个锁针的一根线，钩1针拧拔针，稍微拉紧。此时第1行就完成了，往下第2行需要换色，并且这个颜色后面几行暂时不用，则进行断线。先钩1针锁针固定，预留一点线头，断线，拉紧，线头藏到织物的背面。这里短针纹理整齐的一面是织物的正面，同时起针的线头位于织物左侧。这里线头大家也可以在后面统一藏进去。大家可以多藏几针，起针的线头可以按照同样的方法藏进去。往下钩织第2行，在上一行的正面钩织，找到第1针的位置，挑短针的针目，入针，拿起对应的颜色，将线打一个活结，套到钩针上，钩出，稍作调整，接线完成，然后立4针锁针起立。往下调左侧1针锁针的动眼处，钩织长长针2针的枣形针，先钩织长长针的未完成针，钩针绕2次线，穿入，绕线钩出，接着绕线穿过前2个线圈，重复2次，1次、2次。此时钩针上还剩2个线圈，这个就是长长针的未完成针。同一个位置再钩一个长长针的未完成针。最后绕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3个线圈，完成长长针2针的枣形针。接着钩2针锁针间隔，同一个位置钩织一个长长针2针的枣形针，先钩织2针长长针的未完成针。然后绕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完成长长针2针的枣形针，继续钩2针锁针间隔，同一个位置再钩一个长长针2针的枣形针。我将在这个动眼钩织的针法看作一个枣形针花样，往下分别挑1针锁针的动眼，钩织这样的枣形针花样，也就是一个位置钩3个长长针2针的枣形针，
藻形针之间钩织2针锁针间隔。后面按照这样的方法继续钩织。到了最后边缘的洞眼位置，挑洞眼钩织2个长长针2针的藻形针，之间2针锁针间隔。完成后，继续在同一个位置钩1针长长针，先钩织长长针的未完成针，最后绕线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2个线圈，完成长长针。此时第2行就完成了。同样，下一行需要换色，这个颜色暂时不需要，进行断线。线头藏到背面即可。接下来钩第3行，在上一行起始一端接线，找到上一行开始的4针锁针位置，在第4针上挑锁针的2根线，入针，然后接线。完成后立2针锁针起底，往下分别挑藻形针花样的锁针洞眼，一个洞眼钩3针长针，一直钩到结尾的洞眼。钩织过程中，接线的线头可以边钩边藏。钩完最后一个洞眼位置，往下挑边缘长长针的针目，一个位置钩3针长针。此时第3行完成，进行断线并藏线即可。继续钩第4行，在上一行开始1针的长针位置挑针目接线，然后立1针锁针起底，同一个位置对应钩1针短针，往下钩1针锁针间隔，下方跳过1针，钩1针短针，1针锁针间隔。往后都是交替钩1针短针和1针锁针，锁针钩完下方要跳过1针。
钩完这个短针，往下还剩一针，继续钩一针短针。此时第4行完成，断线并缠线即可。后面的第5到6行都是在上一行开始一侧进行接线，然后挑对应位置钩织相应针法。这里针法前面都有演示过，大家直接参考图纸将这2行钩完即可。注意钩完都要断线并缠线。完成后钩第7行，先在上一行起始的短针上接线。然后立一针锁针起立，对应钩一针短针。往下参考图纸钩织，一直钩到结尾，还剩一个锁针动眼的位置。注意结尾几针的锁针位置针数有变化，大家不要钩错。到了对应位置，往下挑相邻这个短针，钩一针引拔针。这里不需要拉紧，图解用椭圆形的点表示。后面还剩一个动眼和2针短针，这里不需要钩织。此时第7行完成，断线并缠线。接下来钩第8行，在上一行起始短针上接线。然后立4针锁针起立。接着挑左侧锁针动眼，钩一针长针，一针锁针间隔。往下挑同一个锁针动眼和左侧锁针动眼，钩织长针减针，分别挑2个动眼，各钩一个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绕线穿入，绕线钩出，然后绕线穿过前2个线圈。这个就是长针的未完成针。相邻继续钩一个长针的未完成针。最后绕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完成长针减针。后面继续钩一针锁针间隔。往下挑这个减针下方的动眼和左侧动眼，继续钩长针减针。往后都是挑动眼钩织长针减针，减针之间间隔一针锁针。这里相邻2个减针的首尾在一个动眼。往下一直钩到图纸中长针减针的位置前。到了对应位置，往下挑这2个动眼，钩织中长针减针，先钩织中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绕线穿入，绕线钩出，这个就是中长针的未完成针。
继续调左侧勾一个中长针的未完成针，最后绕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所有线圈，完成中长针减针，后面勾一针锁针间隔，往下挑下方同一个洞眼勾一针短针，相邻继续挑洞眼勾一针短针，一针锁针，然后挑下一个洞眼勾一针不拉紧的拧拔针。此时第8行完成，断线并藏线。接下来钩第9行，在上一行起始4个锁针的第4针上调2根线接线，然后参考图纸钩织对应针法，一直钩到中长针的位置前。到了对应位置，往下挑相邻减针的针目，钩织一针中长针，然后挑下一个洞眼钩一针短针，相邻减针针目钩织不拉紧拧拔针。此时第9行完成。由于第11行还需要用到这个颜色，为了减少断线，这里我们线头保留，同时处理一下线。完成后，线头先放于原位，往下钩第10行，在上一行起始的3个锁针上挑第3针的2根线接线，然后立3针锁针起立，往下跳过一针长针，挑下一针的针目钩一针长针，后面钩2针锁针间隔，然后挑长针的同一个入针位置和左侧第3针位置，钩织长针减针，后面2针锁针间隔，往下参考图纸钩织，将这一行钩完。钩完最后的不拉紧拧拔针，往下不需要用到这个颜色，进行断线并藏线即可。此时第10行就完成了。继续钩第11行，使用第9行的线钩织，则需要从线头这一端开始钩，先翻转织物，将钩织线头放于右手边，然后在上一行边缘往里的第3个洞眼处入针进行接线，将线拉过来，绕线钩出，
这里拉的线要与织物的边缘齐平，然后立一针锁针起立，对应钩一针短针，往下继续参考图纸钩织。最后的长针剪针勾在洞眼和边缘最上方锁针的2根线位置。完成后不断线，后面还需要用到这个颜色。同时往下一行就需要用到，这里不需要处理线头。此时第11行就讲解完了，同时1区的钩织就讲解完了。接下来钩织2区都是使用一种颜色来回往返钩织，没有用到新的针法和方法，请看我演示。这里我继续用小样做演示，首先钩第1行，先接着之前的线头立针锁针起立，翻转，往下挑边缘1针的针目，钩一针短针，后面分别挑针目，钩织对应数量的短针。完成后挑相邻钩织不拉紧引拔针，这里后面还剩部分针数位置不钩织，此时第1行完成，继续钩第2行，先立针锁针起立，然后翻转，往下挑边缘短针的针目，钩一针不拉紧引拔针，接着往下挑针目，一一对应钩短针。钩完这一端边缘1针，此时第2行的方法就讲解完了。继续钩第3行，方法与第1行相同，只是针数不同。先立针锁针起立，翻转，对应钩一针短针，往下钩织对应数量的短针。最后钩一针不拉紧引拔针，剩余不钩织，此时第3行的方法就讲解完了。接下来钩第4行，方法与第2行相同，只是针数不同。先立针锁针起立，翻转，往下挑边缘短针的针目，钩织不拉紧引拔针，后面一一对应钩短针。钩完最后1针，第4行的方法就讲解完了。往后按照前2行的方法继续往下钩织，一直将对应的行数钩完即可。完成后断线并缠线就可以。此时2区的钩织就讲解完了。往下讲解3区，这里我继续用小样做演示，将起针的一侧朝上，这里从起针这一端右往左钩织，注意第1行的正面对着自己，然后在边缘这个锁针洞眼处接线，立3针锁针起立，同一个洞眼钩织1针长长针，
接着钩一针锁针间隔，继续在同一个位置钩长长针2针的枣形针。往后分别挑这一侧的锁针洞眼处，也就是之前枣形针花样的入针洞眼，一一对应钩织枣形针花样，一直钩到最后一个花样的位置。钩完最后一个枣形针花样，往下在开始短针的位置调短针的入针位置，钩织一针长长针，然后断线并缠线。此时第1行完成，后面的第2到7行都是在这一侧对应位置进行接线，然后右往左进行钩织。接线时遇到起立针的锁针，就挑最上方锁针的2根线入针，其余位置挑针目或者锁针洞眼。后面的第8行与第10到11行为一个颜色钩织，则第8行钩完后不需要断线，处理线头后留着备用。第9行在这一端接线，然后正常右往左钩织，完成后断线即可。后面钩织第10行，将线头放于右手边，然后挂好线，挑边缘一针的针目入针，绕线将线钩出，立3针锁针起立。后面继续钩织，一直钩到最后长针与长长针的并针位置前。到了对应位置，往下先挑下方同一个位置钩织长针的未完成针，再挑左侧相邻的长针位置钩织长长针的未完成针，最后绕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完成长针与长长针的并针。后面剩余行没有用到新的针法和方法，大家参考图纸将剩余钩织完成即可。完成后断线并缠线。此时3区的钩织就讲解完了。到这里右前片的钩织就全部讲解完了。接下来讲解左前片，钩织方法与右前片相同，只是颜色和区域正好对称相反，也是先起针，然后往上钩织对应的区域，完成后再调起针，往下钩织对应区域。
这里用到的针法和方法前面都有演示过，大家直接参考图纸将左前片钩织完成即可。此时左前片就讲解完了。下面讲解后片，方法与前片相似，这里起针位于中心，也是先起针往一侧先钩织，然后再调起针往另一侧钩织。这里起针后要钩织的针法和花样与前片稍有不同，但是用到的针法和方法前面都有演示过。这里钩织过程中遇到下一行或者间隔一行还需要用到对应颜色时，可以不断线，间隔一行时需要处理一下线头，放置原位。间隔2行及以上时，建议重新接线钩织。往下大家参考图纸，将后片完成即可。此时后片就讲解完了。下面讲解连接，这里需要连接前后片的肩部以及织片最窄的一个区域，也就是身体的位置。连接时在织物的背面，则连接时需要将织物的正面相对应，然后将连接的位置对齐。这里肩部使用钩针，钩织短针和锁针来连接，挑边缘大致对应的针目或者洞眼入针即可。往下我演示一下连接的方法。这里我用这个小样做演示，先在一端的边缘接线，挑边缘大致对应的洞眼入针，然后立一针锁针起立，接着在同一个位置钩一针短针，往下钩一针锁针间隔，后面挑大致对应的位置，可以挑边缘的洞眼或者2根线入针，钩织短针，一针锁针间隔，继续挑大致对应的位置入针，钩短针，一针锁针间隔。后面按照这样的方法继续往下连接。钩完这一端边缘的短针，往下进行断线，线头藏到织物里面即可。这样一侧肩部就连接完成了。翻到正面看一下效果。另一侧肩部按照同样的方法进行连接即可，大家将其完成。此时肩部的连接就讲解完了。接下来讲解身体处的连接，全是钩织短针来连接，同样挑对应区域的针目或者锁针洞眼入针即可。这里连接都是在背面，连接时要将织物的正面相对应，在背面挑对应位置进行连接。往下我演示一下连接的方法。这里我用这个小样做演示，在一端边缘接线，
立针锁针起立，往下挑大致对应的位置，一对应钩短针。线头可以边钩边藏。钩完一端边缘进行断线，线头藏到织物背面即可。这样身体处的连接就讲解完了，同时连接部分就全讲完了。接下来钩织底边，沿着前后片下摆边缘来回往返钩织，都是钩织短针，方法简单，这里我用成品讲解一下。第一行在织物的正面钩织，从左前片边缘往下钩织到右前片的边缘，这里遇到边缘是长针或者三针锁针时，一行对应钩出2针短针；遇到边缘是短针或者短针起立针时，一行对应钩出1针短针；遇到长针或者4针锁针时，一行对应钩出3针短针。这是钩织的规律，实际大家边钩边看一下，钩完后织物要平整，如果不平整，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调整钩织的针数。后面往返钩织短针，最后钩完断线并藏线即可。这就是底边的钩织方法，大家将其完成即可。此时底边就讲解完了。往下讲解门襟，沿着底边和前后片的边缘钩织，开始在织物的正面，从右前片底边的这里接线，之后底边的位置一行对应钩出1针短针，前片短针的区域挑针目一对应钩短针。之后遇到每行侧边时，同样遇到边缘是短针，对应钩织1针短针；边缘是针目，挑针目一对应钩短针；遇到锁针动眼，对应钩1到2针短针，这里1针的锁针动眼对应钩1针；遇到2针的动眼或者动眼比较大时，可以钩织2针。同样，具体的入针位置和针数没有固定要求，只要钩完织物平整美观即可。之后后片的区域以及左前片的区域，按照同样的方法钩织相应的短针即可。这里第一行钩完后需要换色，则进行断线并藏线即可。之后第二行在上一行的第一针上接线，然后来回往返钩织几行短针，其中右前片3区的对应位置需要留出扣眼，这里我演示一下留扣眼的方法。这里我用小样做演示，先钩织到第一个扣眼位置前，之后钩织3针锁针，下方跳过3针短针，挑后面继续一一对应钩短针，这样一个扣眼就留好了，其他扣眼位置按照同样的方法钩织即可。遇到下一行钩到扣眼位置时，挑锁针的
大洞钩织对应的短针就可以。之后部分痕还需要换色，方法前面都有演示过，大家直接参考图纸将门襟钩织完成即可。此时门襟就讲解完了。往下讲解袖边，沿着袖口的位置绕圈往返钩织，都是钩织短针，只是绕圈钩织时首尾需要连接。第一圈按照门襟第一行的方法，从腋下连接的位置开始接线，然后分别调每行的侧边锁针动眼或者对应针目，钩织相应的短针。同样钩完之后，织物要平整美观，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调整针数。结尾时需要钩织引拔针来连接。往下我演示一下第一圈结尾的方法。这里我用小样演示一下，钩完最后一针，在第一针短针的针目上钩引拔针连接，稍微拉紧。下一圈要换色，进行断线即可。接着在上一圈的第一针上接线，然后又往左一对应钩短针即可。完成后，在第一针上钩引拔针连接，拉紧，后面不换色，第二圈完成，继续钩第三圈，先立一针锁针起立，然后翻转织物，往下调左侧的针目，一对应钩短针，注意最后一针空着不钩，也就是上一圈的第一针位置。完成后，与第一针引拔连接，拉紧，完成第三圈。接着钩第四圈，先立一针锁针起立，翻转，往下一对应钩短针，同样最后一针空着不钩。完成后引拔连接，拉紧，往后按照前两圈的方法继续钩织，注意后面每圈的结尾都要空一针不钩。同时最后一圈钩织时要换色，换色时在上一圈的第一针上接线，之后立起立针，完成后要翻转织物，这里最后一圈要在正面右往左钩织。往下大家将剩余部分完成，此时袖边的钩织就讲解完了。接下来制作装饰，由小花、叶子和花枝组成。先绣制花枝和叶子，完成后钩织小花并进行安装。首先绣制花枝，采用轮廓绣的方法，
这里使用对应线材的一整根线来绣制，花枝的位置是在前片全是钩织短针的这个区域里。这里花枝的长度以及形状不固定，大家可以参考成品效果，也可以根据喜好调整。绣制前可以先用水削笔在对应的区域画出花枝的轮廓，之后绣制时沿着轮廓进行绣制就可以。如果中途有画错，可以用湿纸巾擦拭掉。往下我提供一个花枝绣制的方法供大家参考，注意视频主要演示绣制的方法，实际要使用一整根线来绣制。大家也可以根据喜好选择绣制的方法，这里可以先学习，之后再根据实际情况操作，请看演示。将缝针穿上线，将线的一端打结，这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正面出针，沿着线迹间隔一小段距离入针，返回一点出针，继续间隔一小段入针，返回一点出针。注意，线始终在针的上方。这个就是轮廓绣的方法。继续将剩余的痕迹绣完。此时花枝的绣制就讲解完了。往下讲解叶子的绣制，同样使用一整根线进行绣制，在花枝的周围分布。同样可以绣制前先用水削笔在对应位置画上线段。这里一个叶子约 1.5 到2厘米长。叶子的位置以及形状大小可参考成品，也可以根据喜好调整。往下提供一个叶子绣制的方法供大家参考，大家可以先学习，之后再根据实际情况操作，请看演示。向下一点入针，再从顶点侧边出针，再向下一点入针，从顶点的另一侧出针，两侧绣制的点对称。
按照这样的方法，沿着这条线绣完剩余的部分。完成后，藏一下线头。断线，这样叶子的绣法就讲解完了。接下来讲解小花需要使用钩针钩织，往下我演示一下方法。先拿起对应的线，然后环形起针，接着立针锁针起底，往下调起针的这个大洞钩一针短针，后面继续调起针大洞钩织9针短针，加上开始1针，一共钩了10针短针，可以核对一下针数。完成后收线圈，之后挑第1针短针的针目，也就是左侧横向的辫子，分不清时可以从后往前数针目，钩一针引拔针，拉紧，下一圈要换色进行断线。此时第1圈完成，接着钩第2圈，在上一圈任意短针上接线，为了方便藏线，我在第1针位置接线。然后立针锁针起立，往下挑相邻短针针目，钩织5针长针，线头可以边钩边藏。
后面挑下一个针目，钩织不拉紧引拔针，这里针目可能会被遮住，大家钩织时拉开看一下。往下继续挑相邻针目，钩织5针长针。下一个针目钩织不拉紧引拔针，往后交替钩织5针长针和不拉紧引拔针。钩完最后的5针长针，往下在开始起底针的位置调2根线，钩引拔针连接。这里可以不拉紧，往下断线。这里需要预留15厘米左右的线，用于缝合。此时一个小花就钩织好了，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，将对应数量的小花钩织完成。完成后进行安装，参考成品或根据喜好缝到对应的位置即可。这里我用小样演示一下缝合方法，位置随意。将预留的线穿入缝针，然后将花朵的正面朝上，也就是针法纹理整齐的一面。如果之前留有线头，将其放于背面。往下调小花第2圈的位置，大致对应缝合。缝合方法没有要求，牢固就可以。完成后，将线穿到背面，与织物打几个结固定。线头藏到织物里面。大家可以多藏几针。
这样一朵小花就安装好了，取小花按照同样的方法安装到合适位置即可。此时装饰部分就讲解完了。最后缝合纽扣，将右前偏的门襟压在左前偏门襟上方，然后在扣眼对应的位置分别缝上纽扣。这里纽扣的缝合方法没有要求，牢固就可以。大家将其完成。此时纽扣就讲解完了，到这里整件马甲的制作就全部讲解完了。如果大家在编织过程中还有不清楚的地方，可以与我们的客服联系，苏苏姐家一针一线，享受生活乐趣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